近日，北部战区海军组织青岛舰、烟台舰在黄海海域展开多科目实战演练，检验编队整体作战能力。上级通报，敌会舰一艘在我航空兵打击下受重创，上级命我编队对其实施炮火攻击。战斗警报！黄海海域由青岛舰、烟台舰组成的舰艇编队，在奔赴预定海域途中接到对敌打击命令，舰艇立即调整航向、航速，快速搜索目标，使用主炮对目标进行打击。开始射击。水面目标被击毁后，编队继续向下一个海区航渡。左舵15，左舵15，航向145，按145，声呐发现目标。面对水下来袭目标，两艘舰艇快速机动，形成攻潜队形。在海上实际使用武器训练中，大学生士兵许康上舰刚满9个月，便作为主要号手参与了实弹试射。第一次实射火箭生弹，我的内心既紧张又兴奋，这也是检验我上舰以来专业技术训练的成果。在演练过程中，严格按照规章流程操作，最终成功发射。在连续多天的训练中，舰艇编队还进行了主炮对岸射击、海上轻武器射击等科目的训练。我们组织编队训练，同步带动单舰整体及个人资质训练，场景式、情节式导调贯穿全程，多维度构设逼真战场环境，检验官兵战场适应能力及应急情况处置能力。这几天，我国北方大部分地区出现了降温天气，料峭春寒中，官兵们的训练热情丝毫不减。为提升严寒条件下的技战术水平，部队组织官兵在帕米尔高原和天山腹地展开了轻武器射击训练。初春时节，帕米尔高原依旧大雪纷飞，气温低至零下15摄氏度。武警新疆总队某特战支队借助恶劣自然环境，组织特战队员们展开实弹射击训练。射手群，阅军。首先进行的是步枪限时射击科目，要求队员在25秒内使用跪姿和卧姿2种姿势对100米外目标进行射击。因长时间处于寒冷环境，不少特战队员手指冻僵、动作变形，没有取得理想成绩。发现问题后，教员对低温天气的射击要领进行指导讲解，提高队员的射击命中率。接下来的快速射击训练，队员们总结经验，在5秒内对10个目标进行快速射击，中途还要进行手枪和步枪的互换，取得不错的成绩。我们在高原、高寒、恶劣天气下开展实弹射击训练，全方位提升特战队员实战能力，为遂行实战化任务打下坚实的基础。天山腹地，新疆军区某师狙击集训队围绕快速射击、指令射击等多个科目进行强化训练。在指令射击中，队员们要在规定时间内对500米外5种颜色的目标进行射击。完成首轮射击后，队员们要快速完成20米折返跑及50个俯卧撑，才能进入第2轮射击。我们着眼狙击骨干人才队伍建设，突出体能、心理和作战技能训练，以近似实战的环境和标准，锤炼他们过硬的实战技能。今天是腊月29，我们即将迎来中华民族的传统节日春节。全国人民正沉浸在喜庆祥和的节日氛围中，然而此时此刻，我们的官兵却依然坚守在自己的站位上。让我们把目光转向新疆喀什军分区某边防团的红旗拉甫边防连，他们如何在站位上迎接新春佳节呢？我们一起去看一看。今天，官兵们要去的木兹吉里阿达坂，海拔5283米，是连队最难走的巡逻路之一。打从当兵那天起，杨建刚就在红旗拉甫，从新兵到班长，再到边防通，连队防区的每一块界碑、每一个点位，他都一清二楚。
在自己心爱的连队，干着自己喜欢的工作，感觉自己特别的充实，特别的有劲儿，特别骄傲自豪。杨万强来到哨所已经8年，巡逻中他还要负责操纵无人机，侦察地形和周边情况。来部队这8年以来，让我感受最大的变化就是咱们巡逻方式的改变。现在每个点位都修通了巡逻路，人无法到达的地点，我们可以利用无人机进行侦察，确保了边境管控无死角。经过6个多小时的艰难跋涉，官兵们终于抵达今天巡逻的目的地。借助我们的镜头，官兵们也为家人送去了祝福。我叫林向坤，来自广东深圳，我家距离红旗拉府7200公里。如今我戍守着祖国的西部大门，我想说，边关有我，祖国请放心。我叫李胜，来自四川巴中，这也是我第一次在外面过年，希望爸爸妈妈不要担心。最后，在新的1年里，祝爸爸妈妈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我叫波尔科提，来自新疆伊犁。新春佳节，在这里祝爸爸妈妈、所有亲朋好友新春快乐，身体健康。西藏军区日喀则军分区查果拉哨所海拔5318米，是目前西藏军区海拔最高的哨所。这些年，随着国家加大对边防设施的投入，哨所的生活执勤条件越来越好。这几天，我们的记者也赶到了哨所，为您带来查果拉的春节故事。一大早，我们从海拔4700多米的西藏岗巴县城出发，一路向东南行驶25公里，来到连队，与连队指导员吴震一同前往哨所送年货。我们查果拉的官兵准备了一些年货，一些布置这个节日氛围的一些东西，灯笼、春联儿，一些福字儿，中国结，然后就是让我们哨所官兵把这个年过得热闹一些。都说送年货的车是雪域高原春的使者，他来了，哨所的节日也到了。现任哨长左乔旦热情地迎接我们，还为我们介绍了哨所的新面貌。去年上个月我们配发了一台净水机，这台净水机造出来的水可以满足我们查果拉官兵日常的所有饮水需求，并且水质特别好。2019年8月，部队协调国家电网从岗巴县搭设了近60公里的电缆，为查果拉和沿线部队解决了用电难题。哨所通电后，取暖、洗澡、吸氧等问题便迎刃而解。就是去年上级给我们配了6台制氧机，然后每个班都有，基本上随时随地都可以吸氧的，便携式的。然后只要插上电，开关一开就可以制氧了。挂灯笼、贴春联、装点军营是官兵们迎春的一项重要内容。查果拉藏语意为鲜花盛开的地方，虽然这里1年4季几乎看不到鲜艳的色彩，但官兵们对绿色有着特殊的情感。这些是我们的现有的绿植，当时是去年7月份搬回来的，当时只有这么高，现在已经长到这个位置了。这边是我们当时刚种植的格桑花，现在已经开始发芽。能够站在查果拉哨所站岗放哨，是一种光荣和自豪。我脚下就是祖国的边防线，这个边防线你不守，我不守，谁来守？我们